大家好，欢迎来到林姐说 AI。今天和大家一起聊一聊做 PPT 的这件事情。做 PPT 是很多职场人每周都会面临的一项工作之一。这项工作呢，还有一些头疼。为什么呢？因为费时费神，做出来还不一定美观。大家有没有想过，这样传统的工作方式可能正在消耗你的精力、注意力和创造力？熟悉林姐的粉丝会经常听到 AI 军团的这个概念。我认为在未来的工作方式中，我们每一个人都不再是单打独斗，每个人背后呢都可以量身定制一套自己的 AI 军团，为自己的学习和工作提升效率。今天呢，我想跟大家介绍的是我如何制作 PPT 的这个 AI 军团，以及我的 AI 军团它是怎么工作和运作的。在这个团队里面，我是人机协同的驾驶员，我负责发号施令，做最终的决策。GPT-5它现在是作为最聪明的大模型之一，它是这个人机协同团队里面的军师，它是大脑，它负责构建内容，进行内容上面的构思和策划。而 AI PPT 则作为我的光速手脚，它负责落地和执行 PPT 的制作，最后把这个完整的 PPT 呈现出来，就要靠 AI PPT 来进行制作。这是一种全新的 AI 驱动的制作 PPT 的方式，我们也一起来看一下，这样能不能达到1+1+1能够大于3的这个效果。这期视频里面我会去分3大板块去讲解，我会从简单到复杂的 PPT 任务来层层递进的给大家演示我的 AI 军团是如何运作和发生效果的。板块1是从0到1，我讲解的是如何从一个开放性的课题，从一个模糊的想法，最后制作成一个结构层次分明、内容完整的 PPT。这和我们很多的工作场景是比较接近的，因为领导经常会给我们交办一些课题性的、研究性的，或者是想法并不明确、资料也没有明确的这么一个任务。这个是我们日常所面临的工作场景。板块2的场景，我把它定义为从混沌到专业。我们很多时候制作 PPT 的这个任务并不是从零开始的，很可能前期我们已经做了一些工作，比如说我们做了一些调研报告，或者是说其他的同事交接给了我一些报表任务和分析，我需要把这些内容进行汇总整理，形成一个 PPT 向我的甲方或者向我的领导去汇报。如何将这些混沌的复杂的多样性的资料汇整成一个完整的 PPT， 是第2个板块我要展示的这个任务实操。板块3我定义为多板块的整合。如果你在做一些大型的项目，它会分到很多阶段，而且你有一项工作是需要汇总多个同事给你的 PPT， 你要把它形成一个完整的文档，并且有时候在交付给甲方、付给客户的这个过程中，我们可能会生成一个长达50页甚至100页的这么 PPT。这个 PPT 的需求呢，在一些咨询公司和一些项目公司里面是经常存在的一个场景。如何把多份 PPT 整合成风格统一、格式统一的一个长文本的 PPT， 这个场景我也会给大家去解读和展示一下怎么去操作。我们先来看场景1，在这里我就以领导交办的一个任务为例。这里呢，我把场景设计为我是一个智能出行 APP 的运营，领导给我布置了一个任务，叫做他希望我在周会里面去讲解一下未来新能源汽车发展的趋势和机会是什么。针对这个挑战任务，我们一开始的思路也是比较模糊的，那怎么办呢？我们先请出我们的 GPT 的大脑帮我们构思。我们打开 GPT-5的界面模式，我们调到 Thinking 模式，然后告诉他我希望完成一份关于未来能源汽车发展趋势的 PPT， 需要包含了市场分析、技术瓶颈、未来展望等部分，请你给我提供每个部分的文案，并给我生成这个 PPT 大纲每一个章节的内容，整体的字数限定在10000字以内，点击确定。它在这里就给我形成了对应的目录和摘要，以及每一个章节页数的内容。它就帮我完成了整个内容的搭建，这个策划案产出了。接着我们就看我们的光速手脚 AI PPT 怎么帮我们落地完成这份 PPT 的报告。
首先，我们进入到 AI PPT 的网址，它的网址是 aippt.com。我们再点击这个地方，你的头像这个位置，这里可以选择对应的语言。我现在使用的是 English 默认的英语，也可以在这里切换成中文的界面。这个就是 AI PPT 的工作界面。我们可以通过多种方式进入，去创建我们新的 PPT 作品。它可以从对话生成、导入文件生成，或者是说你把你的账号和你的 Google 账号绑定，你可以直接从 Google Drive 里面去导入这个文件内容，或者是说你比较感兴趣的网站内容，你可以在这里直接粘贴 URL， 把这个网站的链接粘贴进去，它可以直接读取网站的相关内容，从而形成 PPT 的结构，进而形成一个成型的 PPT。我们可以随便点击开始，点一个这个对话生成，就进入了创建 PPT 的这个界面。在这里你也可以随时切换不同的导入方式。对话生成我们用的比较多的情况，一般是我们在制作一些泛的话题的时候，我们可以直接点击这里的从对话生成来创建一个新的 PPT。它这里比较好的地方是我可以在下面能选择一些精细的设置，比如说在这里页数，我可以根据我的内容的复杂度和丰富度，或者是根据我汇报时间的长短去选择对应的这个 PPT 的页数，它最高能选到生成25到30页的 PPT。语言也可以在这里面去做选择，语气它可以做个选择，一般的、专业的、正式、非正式，这里还可以选一下受众。你是商业投资者、教师、学生和主管还是面试官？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具体情况去做一些选择，包括后面的这里的场景分析，这些设置是为了让这个 AI PPT 更加全面的理解你的需求。在这里你可以去写500字的这个提示词，并且呢，你可以帮我生成的那个文档去把它粘贴在一个 DOC 文档或者 TXT 文档里面，上传到这里作为参考文件。这样子你就可以把提示词加上内容的方式去进行融合。如果你为了省事儿，你可以直接点导入文件生成，这样你也不用写提示词了，它就直接基于你的文档帮你解析你的文档里面的结构大纲，去帮你生成对应的 PPT 的内容。在这里它支持的是 Word、PDF、TXT 这样的文档，还可以上传像 XMind、FreeMind、Markdown 这样的结构性的文档，让它去理解你的内容。或者你也可以像我一样更省事一点，点击这里的粘贴文字内容，直接把我刚刚从其他地方的内容粘贴进去，进行文档的生成。这里林姐就喜欢偷懒，林姐呢就直接把刚刚在 GPT 里面生成的这个结构大纲粘贴在我们这个 AI PPT 里面的文档里面，我们就用这样的方式来生成。我们复制一下我这里就把我的超级大脑 GPT-5 生成的内容粘贴和交接给我的光速手脚 AI PPT， 粘贴到文字这个部分，点击发送，让它来给我生成内容。好，它这里显示正在收集资讯，它把我的那个内容进一步结构化了，形成一个 PPT 的一个树状的结构。它目前正在选择生成和编辑大纲。好，AI PPT 就给我生成了对应的大纲。这里是目录，下一页就分章节内页。它是1、2、3、4、5、6、7到11，接着这里是 1.1， 然后还有 1.1.1， 它的整体的结构化是会非常的清晰的。同时在这里我们还可以点击去编辑我们的思维导图。看到这个图是不是有一种非常熟悉的味道了？通过这样的图示，你就能够对这个 PPT 有一个整体的概览，不会说只见树叶不见森林，你能随时对这里面的内容进行增删改。我在这里就不进行增删改了，我就直接进入下一步，选择模板，点击一下，它就直接跳到了选择模板的这个阶段。它会根据你的内容去选择和你比较匹配的一个推荐模板放在这里。这里的推荐模板一般都是比较热门，用的比较多，或者它结合你的内容，觉得这样的模板是比较符合你的场景的。我们可以随便点一个模板，它在这里就会去展示这个模板的前3页，对这个模板有一个预览，看看符不符合你的期望。在选择模板的这个窗口，你是可以选择不同的样式风格和场景风格的。在样式这里，它有极简的风格，也有商务、卡通等等，根据你的需求去选择。
场景这里可以选择商业、市场营销、教育、科技、医疗、路演、能源等等，这个基本上覆盖了大部分我们使用 PPT 的场景。如果你在使用 PPT 的时候，你有一些颜色的偏好，你还可以在右侧这个位置选择对应的颜色。它这里的模板数量是非常多的，你总能找到一个去适合你的模板。总共的模板数有20万套，总有一款适合你。在这里呢，如果你对历史的模板比较满意，你也可以选择直接套用你的历史模板。在这里，玲姐作为展示，我就选一个商业的 PPT 进行生成，点击生成 PPT， 好 ，AI PPT 就开始表演了。这个时候我们就啥也不用干，静静的看它表演就可以了。好，这里它完成了，一共生成了44页的 PPT。你要想，如果这个 PPT 让你手工去做，让你自己去一个个套进去放进模板，实际上你会花掉非常多的时间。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 ，AI PPT 就直接帮你完成了。当然，这个是 PPT 的初稿。我说过，如果交给甲方的内容，我们一定要进行2次确认和进行自己的 review 的。所以大部分情况下，我们还要选择去编辑和调整一下。我觉得这个也是这个 AI PPT 的优势之一。我们之前在做很多 PPT 的工具的时候，我们发现有个问题，就是 AI 它是能够帮我们生成70%到80%的内容的，但是仍然在具体的工作场景中，仍然是需要有一些内容，我们需要进行2次的调整和编辑的。那么 AI PPT 在这一点上就做得很好，我完全可以在这个基础上去调整和完成的。我们这里呢就进入了一个编辑的界面，它的所有的内容都是可以充分编辑的，包括这里调整大一点呀、小一点呀、字体的改变呀，都是可以非常方便的编辑的。像我们用 Genspark 这样的 agent，它生成的这个 PPT 其实美观度也是不错的，但它有个问题，就是它生成的方式是用前端的代码去完成的，它本质上是一个网页。大家在用的时候会发现它那里是有个切换成代码还是切换成页面，因为它本质上是一个网页。这个呢就会导致说那个方式生成的 PPT 它是没有办法去编辑的，或者说它编辑起来是比较麻烦的，限制上面会比较多。而且这个 PPT 呢，它是标准的 PPT， 它每一页的大小和元素是统一的，是能充分编辑的。比如说，你觉得这一张 PPT 它的版式不好，你是可以直接点击一下换一种版式的。比如说，我们再点击一下这里，它就点击一下这个地方，哎，它的版式就变了，就变成任何你觉得更加好的版式，你不用重新的去做调整，它的效率就会很高。再比如说，你在中间有一页做完了，但是你发现漏了一些内容，你需要加一页。在 agent 模式下生成的这个 PPT 呢，它另外加一页呢，也是相对会麻烦一点。在这里呢，你就比较直接点击这个添加，然后在这里呢填上内容要点。我这里就演示一下啊，我就没有写具体的内容了。我们点击一下添加，在这里呢，它就直接添加了一个文档在这个位置。另外呢，在编辑的状态下，这些元素是可以替换的。这些内容是可以添加的，比如说在左侧这里位置，我们就可以直接点击这里的大纲编辑，对一些目录和要点进行编辑。这里的模板替换呢，比如说你对现有的模板不满意，你直接点击一下这个页面，它就一键帮你替换掉了。然后它会有一个预览的方式，我们点击应用模板，它就一键换脸了。在编辑状态下，我们也可以随时插入文字啊、形状、图表、表格这样的元素，去丰富这个 PPT， 让它成为我们想要的样子。比如说，我们这里点击插入元素表格，选中这里的表格，我们随时能够对表格里面的格式和要素进行编辑。这里主要是展示 AI PPT 它的可编辑性。它能更方便的去应对我们工作中随时可能出现的一些需要变更的情况，它的柔性和灵活性是更好的。实际上，我们从0到1制作 PPT 的时候，玲姐更建议去采用我推荐给大家的这个工作流。首先用 GPT-5 去构建完整的内容，让这个超级大脑给我们服务。接着再把这个内容交接给光速的手脚，让 AI PPT 给我们生成。当所有的编辑内容完成了之后，我们这里可以直接放映，或者是选择下载。
你可以把它下载到你的电脑的本地，作为一个 PPT 的文档，完全的对它进行进一步的编辑和拼接。在这里还有一个功能，我觉得也挺实用的，它这里有一个拼图的功能，点击拼图，它这里就把我所有的 PPT 文档以图片的形式拼成了一张长图。我觉得这个内容在我实际的工作中使用也是比较广泛的，这样 PPT 的文稿就可以很方便的发给同事或者项目方或者是甲方。刚刚我给大家展示的就是如何从一个念头开始，联合 GPT 和 AI PPT 加持的能力，形成最后一套完整的 PPT 的过程。这一套的工作流程就是你想法的显影剂。接着我们进入到第二个板块 PPT 制作的演示，从混沌到专业。我们在现实的工作场景中，有时候面临的场景并不是一个从零开始的项目或者任务，我们可能收到了各方发给我们的各种资料，有调研报告，有数据分析，有产品文档，有会议纪要。面对这些杂乱无章的文档，我们要把它整理汇报成我们项目的进度复盘和汇总。这个杂乱无章的内容如何转化成一份结构清晰、美观大方的 PPT 呢？接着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在这里我就继续担任这个智能出行 APP 的运营。我们来模拟一下，这里有3份报告，一份是用户的访谈总结报告，一个是智行 APP V3.0 的市场推广计划，还有一份是智行产品的数据报告。那这3份报告为例，我们把这3份报告整合成为一份完整的 PPT， 应该如何做呢？第一步，我们还是请出我们的大脑 GPT-5， 我们打开 GPT-5 的聊天窗口，在这里点击添加文件，把刚刚的3份文档导入到 GPT 上面，这里上传完成了。在实际的工作中，你可以上传更多数量的文档，或者是说你把这些文档都一股脑的不加思考的全部粘到一个 PDF 里面也是可以的。在这里我就和 GPT 说，请基于这3份文档的一些核心内容和信息，给我撰写一份智行 APP 的季度运营复盘报告以及未来的规划，希望它结构清晰，并且重点去突出数据和用户洞察的内容。我们把这个内容就发给 GPT-5， 让它帮我们进行整体的规划。GPT 在这里非常聪明，它启动了这个 Camera， 启动了画布，然后所有的 PPT 的内容都生成在这里了，也是非常的结构完整并且清晰的。在这里呢，我复制一下这画布里面的相关信息，打开 AI PPT， 点击导入文件，再点击贴上文字，我们再点击发送，然后它就进入了创建 PPT 的这个环节。先是基于我给它的文档生成这个 PPT 的大纲，然后点击选择模板，我选择它推荐的模板，点击生成 PPT，AI PPT 就开始执行生成 PPT 了。你看，一份47页的 PPT 就完成了，速度非常之快。我们也可以继续点击这里的编辑，进行2次编辑，对一些你希望调整的内容，把它进行优化。如果你的 PPT 涉及到一些审阅，你可以点击到这里的分享，然后复制这个链接，就可以把这个 PPT 内容给到对应的人去查看。我再教大家一个演示 PPT 的小技巧，我们可以再次回到 GPT 里面，让他们给我们生成对应每页 PPT 的演讲稿文字内容，这样这个内容跟我们的 PPT 是一一对应的。我们可以把这个演讲稿的备注内容放在我们的 PPT 备注里面，这样的小技巧就能帮助大家顺利的完成演示文稿的讲演。第3个部分是多模块整合，我们在具体的工作中可能会用到一个非常多页数的一个 PPT 文档，但是市面上大部分的 agent 或者 PPT 工具对于页数的生成都会有一定的限制。面对这样的情况，解题的思路就是把这个 PPT 拆分为若干个模块去分开生成，这若干个模块也可以让多个同事共同协同进行完成。那生成这样比较长页数100页、200页的 PPT 怎么完成呢？我们还是可以联合 GPT 大脑加上 AI PPT 手脚的方式来完成。首先，我们把这个任务交给 GPT，
让它帮我基于这100字的文稿拆分为多个任务。我和 GPT 说，我要制作一份100页的 PPT， 去做这个智行 APP 的年度数据汇报，但是是需要拆分为多个文档去执行撰写完成的，请他给我提供对应的分开的 PPT 文稿以及重点突出的内容。我们把这个要求发给 GPT， 让他给我们来做任务的规划和拆解。GPT 这里就帮我做了整体的规划。他说这个100页的 PPT 可以拆分为5个子 PPT， 每个20页，然后合并。他对每10页的内容也做了规划。我们在制作的时候就可以每20页的内容复制一次给到 AI PPT， 然后选择对应的模板去生成。因为 AI PPT 呢是可以选择历史模板的复用的，所以在我们生成每一个板块的 PPT 的时候，只要我们选择同一个历史模板，我们就可以保证这个长的 PPT 虽然被拆分成了5个子的 PPT， 但是它的每一个 PPT 的风格、版式、内容都有一致性。我这里给大家操作和演示一下，比如说我这里先复制1到20页的内容，它复制下来，然后打开 AI PPT， 选择这里的从模板开始。我们这里选定了这个模板，点击下一步，把刚刚我们复制的内容粘贴在这个对话框里面。它这里提示我们超过了500字字符的最大限制，所以我们可以选择这里的导入文件里面的贴上文字，粘贴在这里进行生成。这里按照我们刚刚说的步骤一步步操作生成 PPT， 到下一步就可以了。我们生成第二部分，也就是这里的21页到40页的时候，我们还可以沿着刚刚的这个模板的选择，点击这里的历史模板，这个呢就是刚刚使用的模板，我们点击下一步，选择这里的导入文件生成，把第二个部分的 PPT 内容粘贴进去，点击生成。我们得到的这2个部分的 PPT， 它的风格是一致性的。生成完毕之后，把它下载下来，复制在一起，我们最终就可以得到一个超过100页甚至更多页数的一个风格统一、内容完整的一个 PPT 了。今天的这期视频给大家演示了一下如何从一个想法开始，到制作完成一个专业的 PPT， 到最后能够完成超过100页的一个大的项目文档 PPT。这个就是我的 AI 军团的协作效果，他们被我称作我自己的 AI 梦之队。在 AI 时代，我们应该把我们的大脑给摘出来，用于更加重要的创意和构思的工作，把一些其余的工作尽可能最高程度的交给 AI 工具去处理。这个就是1+1+1=3的一场效率革命。GPT-5 呢是目前最聪明的大模型之一。我也录制了一期专门讲解2025年最新的 GPT 使用指南的视频。而我提到的这个工具 AI PPT 现在呢可以注册无门槛的去获得6次免费的使用机会。这2个链接我都会放在我的置顶评论区里面，大家可以直接点击查看，并且作为林姐的粉丝还有一个额外的福利。我这里有5个3天 VIP 的邀请码可以给大家体验使用，欢迎大家在我的评论区留言，我会把这5个邀请的体验码给到点赞最多、留言最真诚的林姐粉丝。关于未来 AI 时代我们的工作方式，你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在我的评论区留言，记得订阅林姐说 AI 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